南区公所办理112年核子事故区域防灾社区民众防护演练，由石门里主演，另外还有草里里也共同的参与，展现跨社区合作的精神。而新北市消防局主秘张义宏演练中也提到了，虽然核一厂已经除役停止运转，不过核废燃料棒仍存在厂内，因此仍需透过定期的演练，让民众知道当核子事故发生时该何去何从。石门区公所办理112年核子事故区域防灾社区民众防护演练，由石门里主演，另外还有草里里也共同参与，展现跨社区合作的精神。而虽然核一厂已经停止运转，不过使用过的燃料棒仍然储存在厂内，因此透过定期的演练，让民众知道核子事故发生时该何去何从，还是相当重要的防护工作。核电厂它虽然目前已经除役了，就是没有在运转，它四个机组都没有在运转，不过在石门跟在万流中，在讲的 EPZ 的应变范围之内，虽然没影响，可是我们还是以这个它在运转的这个安全方式正在维护。所以石门区九合里，我们在3年会做一次循环，这边去办，那还是一样以这个我们的核电厂在运转的这种方式来办，所以电厂内部也会办演练，在电厂外部规模就民众疏散。虽然核一厂停止运转进行除役的作业，不过演练依旧是比照核电厂运转中来办理。除了里长、石门区公所外，警察局金山分局石门分驻所、消防局第六大队及石门义教分队、石门区卫生所等单位都协助参与演练，就是要让在地的民众体验核子事故发生时，了解各项核子防护行动启动的程序。咱阁有一挂迄个燃料棒，阁藏伫即个核心内底。哦，你这还未抽出来进行，伊拢有一个风险伫哩。所以，咱才希望办即个活动，啊来经过个宣传，啊咱来个演练，你才知影讲，哎，万一若发生的时阵，你们才知道怎么样去应应。啊，咱要到位集结，哦，啊集结，万一呐有辐射有放射去食着头啊。啊，要安怎？就爱心力防护站，防护站它如果有共同两位嘛吼，一个往南，一个往北，过来再塞去这个收容所。收容所的是三重的小巨蛋，哦是，哦大家普通时候这个观念，万一若拄着，万一发生的时阵，咱要来应用，要来处理。今年石门区核子防护演练共办理两个场次，目的要使区内的民众了解防护行动流程及内容、核子事故的集结点、防护站与收容所等规划情形，借由互动式的宣导提醒民众了解核子事故发生时应有的应变能力，在模拟核子事故发生时的情境进行演练，透过逼真的模拟演练要教导民众冷静地面对核子事故，并做出相对应的应变作为。记者平涵石门采访报道。